小姐，东家和大少爷已经走了。耿家老二有下落了，他知道我在山上了。说话呀，你把他怎么了？大哥喜欢你是没错，但你别以为。说什么？向柯如喜欢我？不然你早没命了。你以为我们下山找耿老二真是为了你呀、啊、耿家欠着我们三十多条人命呢。哼，大哥，人就在屋。你急什么呀？那个耿老二就在乌篷客栈，耿家老大也在、一点防范没有，八成认为我们都完蛋了。您不是吩咐我们先别动手吗？要不昨天晚上我就一枪崩了他。辛苦了，好了，去歇着吧。大哥，还有一个人从省城来仙木镇接胆子的。接胆的啊？一个老头这么高。那我先下去了。先下去了。大哥，往下怎么干？凭咱们山上这点人硬拼不行，灭不了耿家。拼他一个是一个，胡子哥不能白死啊。把我们全拼没了，耿家还在，我们的仇以后谁来报？您不会又想算了吧？一生一世，环环相抱，排定了。想罢手也就罢手了，如果想顺着报应走下去，走到这一步，结果都能看见了，大不了走到头也容易。大哥，我们一起出来的弟兄还剩你和我，还有小五和土根呢。我不忍心就这样葬送了你们。大哥，今天要是换成您不在了，我还有小五土根也不能这么眼睁睁的活着。可我还在。那你看着办吧。耿家还要出胆，那跟咱们有啥关系啊？有关系，胆子完了，耿家就彻底完了。仙女下凡，仙女下凡呢。佩奇，你扎不出这样的胆子来。是啊，这秀宇天生就是扎胆子的。反正他天生就是你们耿家的二少奶奶。在旗杆乡头一次见他，我就知道了。你可该好好的谢谢我给你做的这个大媒哟。是啊，就是天塌下来也得出这把胆。
得让全香木镇的人好好饱饱眼福啊，也得好好抖抖你们耿家的威风啊。啊，可惜秀玉不在家，不然春分呢，耿家该由他做场面。可惜呀，我没早点来看这玉兔啊。汉良已经把接胆子的客人从省城请来了，人现在就在郭记呢。人不在郭记。那人在哪儿？在镇衙。白富贵一直想弄清我们家胆子的事儿。哼，这下明白了。可惜跟他原来想的不一样，耿家的胆子不值十万，更不值二十万。老爷知道了。还没告诉我吧？那郭掌柜呢？也不知道。这是什么时候发生的事儿？昨天晚上。那你怎么没去镇衙把人接回来呢？人已经去了，该说的话也都说了，再接出来还有什么用啊？那这物色人的时候就没吩咐哪些话该说哪些话不该说吗？当然吩咐了。既然吩咐过，兴许人家还没吐口呢。是我疏忽了，没把事儿办好。大少爷，会不会您这心里头也希望这事儿办不好呢？说得好。明芳，你越来越像耿家人了。耿老爷娶了我，我凡事就要为他着想，他高兴我就高兴，他难受我这心里头也不好过。问你件事儿行吗？大少爷请说。讲课如此的那天，你心里头兴许就不好受。我这心里怎么想的，有时候我自己都弄不清楚。你怎么会知道呢？当然，蒋克如是我杀的，你恨不恨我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接赶客人的事儿，既然还没跟老爷说，就先别说了，省得老爷担心。下午我和你们一块儿过湘西。干什么？去白宅把接胆客人请回来。我把客人接回去。方老先生还睡着呢，开怀痛饮，宿醉未醒啊。哎，你看我干什么？白伯父说话怎么变得文绉绉了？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，跟方老先生这么有学问有地位的人在一起呀，不知不觉耳濡目染呢。
喝了一宿，聊了一宿。山南海北，古今中外，哎，也聊了聊你耿家的胆子。人家方老先生这次来，就是专程来接胆子的嘛。方先生怎么说？三福，怎么是你来啊？方老先生到我这儿，说大不大，说小也不小啊。汉良怎么连面儿也不露啊？汉良和我爸今天一早过湘西了，下午就回。也是，事情都到这份上了，来了也没用。该瞒的瞒不住，早晚要知道，还不如回去跟耿老爷商量商量，这事儿到底打算怎么办。我去见见方老先生。这不方便吧？回头我亲自送方老先生过湘西去大院。出胆是你们家的大事，也是乡镇的大事，我这一镇之长也得出面啊。白皮，哎，送客。是。三福太太，请。3万的胆税我出，胆银我不付。什么意思？玉兔我要了。你要？对。汉良既然已经安排了接胆的客人，也好。不过耿家的胆子郭家买，这事儿说不过去。那么咱们出胆观胆过场照做，一切费用从郭记账上出，到时候下游十里龙回头我去，这玉兔一出七里步再回来就和您无关了。哎，我知道这事儿要这么办，您心里会别扭。倒也没什么别扭的，为耿家的胆子你花了不少钱了。这钱都是身外之物，咱们说事儿不看在钱上。不看在钱上，也得看着这一年你为耿家保住了胆子的名声啊。听您这话，我心里倒别扭上了。本来嘛，耿家的胆子没人请了，除了耿家的人就只有你了。这玉兔进了郭记，我还能说什么？我真喜欢玉兔。哎，说句您不爱听的话，耿家的人可扎不出一把这么不带一点烟火气儿的宝贝啊。但愿秀宇和云良能够平平安安的回来。
元良在哪？就在香木镇。他知道我在这儿吗？我只答应替你找他，答应你不伤他，两样我都做到了。你不放我下山？耿元良怎么在香木镇？你为什么要出门找他？他烧了胆房。胆房？耿老爷的胆子都烧光了，所以他从家里跑了出去。是，这胆子没了，今年春分拿什么出胆？让我下山。耿元良不想见你。你骗人。他既然可以扔下你离家出走，自然是不想再见到你。你们根本就没有找到元良。我说的没错，心里知道。这些天我一直在犹豫，要不要领着山上这剩余的七八条枪，十几条性命，去跟耿家做个了断。其实我杀了周淑贤，耿汉良杀了我，以报还一报。从此我再也不下山，就当不在人世一样也挺好。何况我有你，赚。但是耿汉良杀了我的兄弟，我又不能就这样饶了耿家。你跟我说这些干什么？你帮我做个决定。我？如果你留下，我放过耿家，今天之前的所有恩怨一笔勾销，山寨有足够的大洋。我说服弟兄散了，咱们两个可以。别说了，你离我远点，走开。我太可笑了，为什么耿家的男人对你们总是不当回事，而你们却总是死心塌地？我们我是出来找我男人的，找不到他，留在这儿还不如把我杀了。你男人找到了，他不想见你。我不信，除非他当面对我说。给我一样东西。什么？我再派人下山，拿着你的东西找耿元良，让他相信你在山上。如果他心里有你的话，应该会不顾一切上山来。如果不来，到时候你留下还是走，我不再阻拦。你不敢，你知道就算耿二少爷得到你的消息，最多也只是担心，绝不会为了你不要性命上乌岭山。如果他来了呢？不许你伤他性命，让我和他一起下山。他不会来。怎么？叫上小五，我告诉你们怎么办事。
天黑后，你们俩去香木镇找耿元良。我刚才跟秀宇说的话你都听见了，我不想逼你。大哥没出息，喜欢女人，但情字和义字还是分得清。要灭耿家，我们人手太少，得想其他办法。啥办法？你叫耿元亮上山，往下我自有安排。实在不行，大哥你也别为难了，我和小五土根他们去找耿家算账就是。我相信，就算我有心往情字上靠，情字也和我无缘，我们没有命。行了，去吧。老爷，这药啊你得坚持喝，这碗是晌午的，这碗是晚饭后的，我已经告诉杨姑了，晚饭的时候给您端过去，不然您一会儿就给忘了。我先把这个拿进去。你去镇上干什么？天黑我就回来。有元良的下落了？不是。那是秀宇？也不是。我是去镇衙找白富贵。郭掌柜不是说下午要送今年的胆税吗？我跟着一块儿去。有汉粮呢。我知道，虽说这三万大洋是郭继出的，但是交胆税的时候总得有耿家的人在，不能光是大少爷出面，这胆税毕竟是我们耿家交的。说的也是，我跟你一块儿去。哎，那可不行，您这身体还没有完全缓过来呢，再说这湘西风大，万一着了凉就白养了这些日子。不就是交个胆税吗，您亲自出面也不好。你替耿家出面？老爷不是说过吗，要明凤替耿家拿主意，替老爷分担点事儿。好，你自己当心点。又不会有什么危险，没事的。自从孟夏在湘西上把你赎回来，你就没出过大院。明凤只想伺候老爷，别的什么都不曾想，哪也不想去。等春分出了胆，天气暖和些，带你出去走走。老爷带明凤出去过。去哪儿？去年清明前，老爷骑马带着明凤去过湘西下游。哦，去淑贤遇害的地方。是，老爷还在那儿捡到一根银簪，是太太用的，我一直存着。你存着？少爷和郭掌柜要走了。老爷，那我去了。好，早去早回。
我哥呢？哦，一早去大院了。哦，那接待的客人还在镇衙？我刚从镇衙回来，白富贵还是不肯交人，还要和他过湘西。本来就该结束的事，花了那么多的力气，终归还是瞒不住。你看，一个外人，几句话的事，结束的多容易。哦，对了，那些东西和衣服，是你跟我哥给我送来的，待会儿你带回去吧。你要走？对，回大院儿。以后老老实实过日子。现在就走？不，等我哥回来。赶客人叫什么？方子哥，南京燕子坞人，官宦世家。说了今年的胆盐是多少了吗？5万。那我看还是先去镇衙吧。您慢点。人都在那儿了，我们总不能连去都不去吧。我给您雇轿子去啊！不不，去去去！哎哎，不不，跟人讲讲价儿。哎哎，他怎么自己走了？他是谁？明凤啊！明凤是我父亲的太太，耿太太。对，耿太太，耿太太。那耿太太不是跟着我们一块儿送胆税的吗？钱是从郭记账上提，一到了镇衙就成耿家交的了。那耿太太她也得在场啊，她人呢？她先去接人。什么人？接胆的客人。就你找那老头啊？他不是在郭记待着呢吗？昨天晚上被镇衙接走。露馅了吗？白富贵他一直就盯着胆子的生意呢，那三万大洋还交个什么劲儿？那我还去湘西看胆子看鱼托，你怎么不早说呢？该叮嘱的我都叮嘱过，兴许人家还没吐口。谁说的？明凤。明东家，轿子来了，就在前面，走吧。不叫耿太太吗？兴许，这是。林凤来了。哎呀，有大半年没见了。你进了耿家的大院儿，就不出来了啊？表舅，哎，不敢当，不敢当啊！你现在的身份是耿家太太了。耿老爷还好吗？好，劳您惦着。今天你过来不是来看表舅的吧？过几天就春分了，我是来交今年的胆税的。好啊，哎。钱呢？钱一会儿就到。老爷说，要是不交清这3万大洋，镇上就不让出胆了。哎，说是这么说，哪年还不是照样出胆？我这个镇长，还不是照样亲自去捧场？
乡镇出胆，我脸上有光啊。听汉良说，表舅把请胆的客人接到镇衙了。巧了，方老先生好酒，昨晚和镇衙里的人碰上了，到我这儿一见投缘，对饮半宿啊，知无不言，坦诚相对呀。哼，是吗？你就不想知道方老先生都和我说了些什么？宁凤知道也没有用啊，那都是你们男人的事儿。等会儿把胆税交齐了，我替耿老爷见一下方先生就回大院了。只是见一见？人家方老先生是为胆子来的，我们不见缺礼数吧？不带回大院？方老先生是贵客，他愿意住在镇衙就让他住呗，等到春分再来接也是一样的。好了，人我不想留，那是你耿家的客人，你替耿家把客人带回去也好。等等，今年胆税不用交了。不交了？胆银的数额有出入，这胆税我收不得。汉良，袁良还在吗？在，说是要回湘西。爸呢？在家。你要去哪儿？好，一会儿明凤过来接袁良过湘西回大院。胆银的数额有出入？不是说男人的事吗？你不用知道吧？三万大洋汉良一会儿就送到。三万大洋只是按照五万买卖定的，那胆子要是值二十万呢？哪儿来的二十万？怎么你不知道？明凤在耿家只是伺候老爷，胆子的事儿那是大少爷操心的。耿家还不如干脆说胆子没人请呢，一分钱都不值了。明明是二十万一把，愣说成是五万啊。哦，光为钱了，也不怕坏了香木镇保胆的名声。方老先生人呢？在后堂，这会儿该醒了。那就请先生出来吧，胆税交不交下午都是要回大院的，耿老爷还在家等着我熬药呢。好，你等着。你数数，你数数，看看还有多少，还剩1300块。咱们郭记来到香木镇都十多年了，就剩这点钱了。汉良给镇衙去送胆税了啊，从省城找来接胆子的那个老头已经叫白富贵给扣下了，我这还蒙在鼓里呢，啊，还往镇衙交钱去呢。你说，兴许他
什么都没说。那一兔要归了我，三万大洋还交得值。他兴许，可他要交了底儿呢，他要交了底儿怎么办呢？那耿家20多年的胆子买卖，到今年就全没了。汉良一会儿就把大洋给您送回来。那我先前花的那10万大洋怎么算呢？爸，您到底是愿意把钱给镇衙，还是汉良带回来？你就看他找那个接胆子的糟老头那穷酸样，哼，我一看就不顺眼。哼，你说汉良这找的都什么人呢？什么人？耿太太。哪位耿太太？哦，你来香木镇请胆子的耿家，耿家的太太来接您了。哦，哎，这是在什么地方啊？老先生，你这酒还没醒啊？昨天晚上我和您把杯共饮，怎么忘了？哦，白镇长。哎，对喽，我们昨天还说起了省府的司马省长呢。想起来了，我得走。哎，等等等等，等会儿出去怕是有件事儿要核实一下。什么事儿？昨天晚上你说要花多少大洋请胆来着？多少来着？20万。有那么多？方老先生家财万贯，这钱不是问题。嗯，主要是赏识香木镇的宝胆呢。对对对，心仪已久。哎，先朝御封的，20万不贵呀。啊，物有所值。说得对，对不对？物有所值。白富贵呢？去里面请方先生了。怎么说的？20万。什么？请胆的人说，今年给咱们的胆银是20万。不过我看这是好事，起码没有……汉良到了。这位就是南京来的方子哥方老先生吧？是，方先生。昨天晚上叫汉良好一通找啊。一时兴起出门寻酒，遇见了镇衙的朋友白镇长，好客的很呐。